好，我是 Anya， 欢迎大家来看宝城世足风，我支持法国。除了 LV 和罗浮宫，你们还知道法国什么呢？告诉你，它是欧洲最重要的农业生产国，也是全球航太、电信、精品、军事的产业重镇，并且是全球第五大经济体哦。女生最爱的精品业都集中在此呢。看好全球的民生消费需求，千万不能忽略法国这个重要国家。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支持法国吧。